零度的怀抱。小刺猬很寂寞，虽然它有一大群朋友，其实平时大家都很喜欢它，很善良，很热心。可是刺猬身上有着一层厚厚的刺，使得周围人和它在一起时，总是要小心翼翼，避免受到伤害。冬季渐渐来临，空气变得很冷。小刺猬贪恋和大家在一起的感觉，每天玩得很晚，不想回家，也忘了妈妈说过的关于冬眠的话。有一天，天空忽然下了大雪，大雪覆盖了回家的路，小刺猬回不了家了。它害怕地躲在大树后面，看着渐渐降临的夜幕，开始胡思乱想。这时候，一个雪人问他：“你迷路了吗？”小刺猬说：“我很害怕，很困。”雪人说：“那你在我怀里睡一觉吧。”他问：“你不怕我伤害你吗？”他说：“没关系，我是雪人，冰雪做的心，不懂得疼痛。”小刺猬看了看周围的漆黑，就像一只野兽张着大嘴，更加害怕。于是，它扑进了雪人怀里。雪人的身体里始终保持着零度，零度并不是很低的温度，因为外面的温度已经降到了零下10几度了。小刺猬带着困意问雪人：“呵呵，你是第一个不怕被我伤害的朋友，真的很开心。但是，我好困啊，我要睡觉了。明天你能陪我玩吗？”雪人淡定地骗他说：“当然了，睡吧，小家伙，我们明天见。”“明天见。”“明天见。”大雪封住了整个森林，漫长的冬季里，冰天雪地，北风呼啸，而小刺猬在雪人的怀里睡得很甜美。他梦见第二天早上，他和雪人一起看日出。第二年，万物复苏的美好春天终于回来了。小刺猬在一阵悦耳的鸟叫声中迷迷糊糊睁开了双眼。他发现雪人的帽子正盖在自己的身上，而雪人早已经离开了。雪人的心是冰雪做的，冰雪的心不是不懂得疼痛，而是不在乎疼痛，因为你比疼痛更重要。我不能给你更多的温暖，但是我可以驱散寒冷。我们回到那个离别的早晨。春天是在前一天的夜晚悄悄来临的，于是在第一天的早上，温暖的阳光打在了雪人的脸上。雪人开始变小，满脸的水痕。他无奈地看着怀里的小刺猬：“笨蛋，我骗了你啊！如果你说我对你的好是我给你的微不足道的0度的温暖，那我也要感谢你，给了我一颗懂得了疼痛的心。”